老李，把砖头挪那边去。砖头，把水泥盖着吗？不会。工头，这个餐补费是不是也该发了？什么餐补费？啊？工头，大家伙来这工地上班啊，你说中午每次都让我们吃大鱼大肉，这大鱼大肉没看见啊？你说以后发餐补，这餐补费找你好几个月了，你都说没有。我们只是那干馒头，这兄弟们也扛不住啊，每天干个脏活累活的，都是体力活。这个事情我说了算，确实，我也不瞒告诉你，上面确实发下来餐补费了，还不少呢。但是，那都进了我的腰包，你们呢，有吃的就不错了。我告诉你，在这个工地得罪谁也别得罪我。小心你们连活都没有，干都干不成，回家吧啊！怎么了？我说的话听不见吗？还想不想在这干了？想不想挣钱了？告诉你，餐补费没有，再要你就直接被开除，滚蛋！滚！他过来和我要餐补费，疯了吧？干活！大哥，对不起，你馒头能不能分我一半？哎，我这一天都没有吃饭了，我这饿的实在受不了了，能不能给我也分一点你的馒头呀？姑娘，我们这工地中午一顿饭就只给一个馒头，我呢也刚吃，不过姑娘，看你这怪可怜的，给你一半吧。谢谢你啊，大哥，谢谢你。姑娘，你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心没说好啊，大哥，你是在这工地上班的吧？是啊，这不到中午了吗？吃点饭。你们这公司这工地不给你们发餐补费的吗？怎么就只吃这个馒头呀？这么没营养，你们哪有力气干活呀？有餐补费，可是我们工头不给啊。一开始来的时候说有大鱼大肉吃，我们兄弟们都很开心，都过来跟着他。谁知道一个月不到啊，中午天天吃着干馒头，我找他要了好几次餐补费了，都不知道给。大哥，你们这真可怜，你们这工头怎么能这样呢？你们这么多人，不会想想办法找老板去评评理？姑娘，我呢也想找老板啊，这老板我也够不着啊，如果这事让工头知道了，我和我们那弟兄们肯定会被开除的。话说姑娘，这怎么出来乞讨啊？你是不是家里面有什么困难啊？哎，喂，长工头吗？别给我拍马屁了，我一会儿给你发个定位，你现在立马过来。大哥，这馒头我吃完了。工头好。董事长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怎么这副打扮呀？你是董事长？我怎么这副打扮？长工头，你看我吃的是什么？行了，长工头，这位小兄弟啊，什么都跟我说了，那餐补费不给人家发，还让人家啃着干馒头吃，你可真行啊你，克扣员工的餐补费。那钱都进你的腰包了吧？董事长，这，哎呀，这都是我的错，这我等会儿就给他们发。等会儿发，长光头，这犯错一句我知错了就行了吗？我跟你说，我眼里容不进一粒沙子。你呀，收拾收拾包袱，走人吧。董事长，这我退给他们还不行吗？退给他们？现在知道退给他们了？长光头，我告诉你。像你这种品质低下的人，我以后呀再也不敢相信你了，也不敢用你。现在退给他们，晚了，以前干啥去了？好了，别让我说第二遍了，收拾东西走人吧。好了，小兄弟，这件事情啊是我疏于管理，让你们啃这个干馒头没有营养，也没有力气干活。虽然呀我是领导，可是呀全都靠你们这些农民工大哥，没有你们呀，我也就是个空头司令。以后你们好好干活，这种事情啊，以后我再不会让它发生了。
谢谢董事长啊。没事，如果没什么事的话，你就去干活吧，等着仓储费给你们发下来吧。行，就再谢谢董事长了。以后像这种克扣员工仓储费的这种员工，绝对不能用，品质低下。哎呀，这凳子是不错啊！听说这新来的董事长，这刚一来就去外边出差了。作为一个小小的员工，再没有体验过董事长的位子呢。反正呀，这董事长是新来的，人家也不知道长什么样。我呀，就假扮这个董事长体验一下。嗯，舒服。哎，这电脑也大。嗯，干嘛呢？我来拿个东西。拿东西？你一声不打招呼就来我办公室拿东西了啊？把我这个董事长放眼里没啊？不是，你是董事长啊？怎么？我不是董事长，你是董事长啊？在叭叭叭叭说个不停，一天天嚣张的不行。我就是新来的董事长。不是，行了，既然你也来了。把桌子给我擦擦，地扫一下，拖一下子。您是董事长，哎，怪我刚才没眼力见儿，擦桌子是吧？还有其他要忙的吗？你把桌子赶紧给我擦了。这没抹布，董事长，这怎么擦啊？没抹布啊？那你把地扫了吧。地看着也不脏啊，这怎么扫啊？连工具都没有，这不有清洁吗？你哪那么多事儿？让你干你就干，哎，自己找去。董事长别生气嘛。好好好，我坐我坐。哎，快点儿。这董事长是不赖啊。哎，你看看你弄的，啊，去给我倒杯水去。快点儿，董事长。我不知道您尊姓大名呢。这么凉让谁喝呢？啊，我不知道了，您喝这热的水啊。董事长，我是给您端茶送水，您告诉我您尊姓大名，这以后我好跟其他员工炫耀炫耀。我呀，嗯，确实你这个马屁拍的还不错。我呢常路遥啊，你过去叫常总就行了啊。行，你也别说那么多了，把这个水给我换了去，那这么凉让谁喝呢？行行行。哎，这董事长嘛。哎，常总常总，哎，这您要了个水。哎，怎么这么热呀？您不要热水吗？我就那不太热了呀。不是你哪个部门的呀？倒杯水都倒不好，要你干什么吃的？常总，常经理是吧？哎，其实这杯热水呢，我就故意接烫一点，让你知道什么事该做，什么事不该做。有些事呢，确实你也不该做。这个办公室呢，你也不知道这是谁的吧？自己在这也玩了半天了，这个位置你也该让出来了吧？还有啊，没想到我这刚上任，竟然知道这公司有你这样的员工，你真给这公司抹黑啊！什么也别说了。装的吧？喂，是人事部的张秘书吗？行行，把这公司的叫常仲尧的这个员工给裁了吧，这公司不需要他这样的人。行，好了，你收拾你的东西，回家去吧。你装的吧？你还给我吓一跳！哎呀。这没你事了，你下去吧，别给他装了。你呢也别在这玩了，回家玩去吧，没人陪你在这过家家。还有啊，别装了吧，人的活的时间可是很宝贵的，你以后想当董事长呢，最起码把名字给改一改。我呢姓吴。好了，你也别浪费时间了，别让这人事部找你找半天啊。哎，这都找不到了都。喂，什么？
你真是董事长啊？董事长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有什么对不起的了？我就想玩，你好好去玩去吧。我们这公司不需要你这样的人，这公司的风气也该改一改了。我这就是好奇过来看一眼，给我一次机会吧，董事长。不可能给你机会的，陪你玩了半天我也累了，快快收你的东西，去财务部结你的工资去。明天上班别让我再看见你。行了，你别让我叫保安了，赶快收你的东西，走吧。董事长，你给我个机会吧。快点儿。没想到啊，这刚来公司就能遇见这样的人。哎，以后这公司这风气也该改改了。